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杰森视角。2026年1月初的北大西洋，一场历时2周的猫捉老鼠游戏进入了尾声。浓雾笼罩的海面上，一艘锈迹斑斑的老游轮正在狂奔，在它后面，一艘美国海岸警卫队的军舰紧追不舍。更戏剧化的是，他们附近还有俄罗斯的一艘潜艇和一艘护卫舰。这些俄罗斯军舰是远程来特意为这艘破旧的空游轮保驾护航的。这艘锈迹斑斑的游轮为什么值得美俄这2大军事大国在冰冷的北大西洋对峙？为什么说它的命运关系到委内瑞拉、古巴、俄罗斯、中共乃至全球美元体系的未来？朋友们，这不是一艘破旧游轮的故事，这是委内瑞拉这个看似处于世界边缘的小国，如何在川普近期一系列军事和政策行动后，成为撬动世界格局的支点的故事。这个故事给我们提供了看伊朗、看古巴，甚至是中共未来的全新视角。要理解这艘破船背后的世界博弈，我们得先揭开一个神秘国际邮轮网络的面纱。我就简称这个网络为影子船队，它大约由1470艘邮轮组成，占全球邮轮总数的 17%。 把这些邮轮称为影子船队，是因为这些船就像间谍一样的诡秘生活着，他们频繁更换船名，一艘船可以在几周内改3次名字。他们还时常悬挂假的国籍国旗，有些船挂着非洲小国喀麦隆的国旗，老板却把公司注册在香港，但实际上他们却在为俄罗斯的石油公司服务。他们使用在迪拜、香港和马绍尔群岛注册的空壳公司来掩盖真实船主的身份。他们所有权就像洋葱一样，一层套一层，让你永远找不到核心。他们还时不时会用关闭位置信号、伪造 GPS 坐标等方式来隐藏他们的行踪。在这个幽灵船队中，船龄超过20年的老船占1/3，而且他们很多都缺乏可靠的保险。他们在没有任何监管的情况下航行，对世界航运通道和海洋环境造成潜在的威胁。为什么世界上会有这样一个幽灵船队的存在呢？答案很简单，这是俄罗斯、伊朗、委内瑞拉等这些石油生产国对抗西方，特别是美国制裁的生存动脉。没有这个影子船队，俄罗斯原油运不到中国，伊朗石油卖不出去，委内瑞拉经济会立刻崩盘。2025年，影子船队运输了37亿桶石油，占全球原油流量近 10%， 其中中共是它运输石油的最大买家。通过这个船队，中共购买了委内瑞拉 80% 的出口石油，而俄罗斯则是这个影子船队的最大卖家。通过这个影子船队，俄罗斯向中国和印度输送价格打折的原油，成为俄罗斯维持乌克兰战争的输血线。当然，伊朗政府也同样依赖这个石油运输网络，艰难支撑他眼看就要崩塌的政权。因此，这个影子船队已经不是一个经济现象，它已经成为这些独裁国家的一条政治生命线。另外，利用这些影子游轮进行的石油交易，大量用人民币结算，绕开了美元体系，所以它又是中共等国对美元在全球能源市场地位的高调挑战。这个让美国对俄罗斯、伊朗、委内瑞拉等国的众多制裁变成一纸空文的隐形船队，让历届美国政府都非常头疼。但是因为它庞大的数量和它神出鬼没的运行方式，让美国历史上针对这些影子游轮的执法力度一直不足以对他们产生实质性的震慑。但是从2025年后期，川普政府开始在委内瑞拉周边海域部署军事力量后，美国对这个影子船队的无力感就得到了逆转。美军守住委内瑞拉的沿海，就等于抓住了这个影子船队运行网络的一个集结点，他们就不再是难以捕捉的幻影了。自2025年12月起，川普政府开始对这些影子船队发起雷霆出击，截止2026年1月9日，已累计扣押和拦截了5艘相关邮轮。
其中最具戏剧性的扣押过程就发生在那艘贝拉1号，也就是后来的 Marina 号上。故事要从去年12月20日讲起。美国海岸警卫队在加勒比海拦截了贝拉1号，这艘在美国的制裁名单上被指控为伊朗运输石油的油轮。海岸警卫队要求登船检查，出人意料的是，这艘油轮上的船员不但拒绝了美军的要求，还掉头就冲向了大西洋。美国海岸警卫队怎么可能让他跑了？于是就在后面紧追不舍，这一追就是2个星期。逃跑的油轮和追赶的美国军舰已经从炎热的加勒比海到了格陵兰岛南面的冰冷的北大西洋。这艘油轮在狂奔逃亡的过程中，还上演了一场生死变装。12月31日，他连夜把自己改名为 Marina 号，并临时在俄罗斯海事登记处注册，让自己摇身一变，变成了一艘俄罗斯船只。船员们甚至在船侧面草草涂上了一面俄罗斯国旗，就像电影里的通缉犯自己给自己造了一个临时身份证一样。显然，他认为在北大西洋这个离俄罗斯比较近的海域，俄罗斯应该强大到足以保护他们。俄罗斯政府这边对这次远程追捕也的确做出了非常强硬的回应。1月6日，俄罗斯特意派出1艘潜艇和护卫舰去给这艘旧油轮进行保驾护航。同时，俄罗斯外交部还警告美国停止追击。俄罗斯国家电视台 RT 发布了船上拍摄的画面，浓雾中，一艘美国海岸警卫队的船在远处若隐若现，配上紧张的音乐和解说，试图营造出一个俄美对峙的氛围。但是美方的耐心在1月7日凌晨终于用完了。美军完全无视俄罗斯的多次警告，在冰岛南部海域发起了军事行动。美军特种部队的直升机直接飞到这艘老旧油轮的甲板上面，跳下来的美军特种兵迅速接管了这艘油轮。国土安全部部长诺姆在社交媒体上发布的视频显示，美军特种部队从直升机升降到油轮甲板，整个行动迅速专业，毫不拖泥带水。在美军干净利索地完成整个军事行动的过程中，前来给这个油轮保驾护航的俄罗斯的潜艇和护卫舰在干什么呢？报道只是说他们在区域内观望，没有做出任何对美军要实施什么军事挑战的动作。为什么？因为美方不仅出动了海岸警卫队的舰艇和特种部队，同时还派出了多架 F-35、F-16 和 AC-130G 军用飞机在附近领空飞行，另外还专门派出专门打击潜艇的 P-8 反潜机，作为对俄罗斯军舰的军事震慑力量。同时，附近的英国还为美军提供了空军基地和海军加油支持。面对这次美军的军事行动，这个老油轮上的船员没敢再进行任何抵抗，因为他们看到远程赶来给他们保驾护航的俄罗斯军舰，眼睁睁看着美国特种兵截获整个油轮的过程，却不敢露出任何不高兴的表情。这次军事行动不仅截获了一艘影子船队的油轮，还顺便把俄罗斯军事大国的脸面在全世界面前按在地上用力摩擦了一番。俄罗斯派军舰的目的显然只是作秀给影子船队的老板们看，让这些老板们感觉俄罗斯在关键时刻是会真的出力，但是他们绝对不敢真的和美军在海上一决胜负。普京打出这一拳时，他唯一的希望就是川普能给他个面子。结果大家都看到了，川普就是在俄罗斯军舰到来之后，在世界媒体面前，在你俄罗斯军舰面前进行这次军事行动，看你普京和俄罗斯海军能怎么样。美国海岸警卫队代理司令伦迪还没忘记往俄罗斯的伤口上撒一把盐。面对世界媒体，他很直白地说，我们从来就不担心俄罗斯会干预我们的军事行动。对贝勒1号的追捕只是川普在委内瑞拉周边海域打击影子船队的一个行动。同一天，美军在加勒比海还截获了另一艘载满着委内瑞拉石油的油轮，叫 M. Sophia。1月9日，美军又截获了一艘
装载着70万桶委内瑞拉种植原油的叫 Olina 号的油轮，其目的地就是中国。另外还有一艘叫 Centuries 的油轮也被扣押。此前在2025年12月10日，美军还抓捕了一艘叫 Skipper 号的油轮。这艘油轮在2022年就因为涉嫌为伊朗革命卫队和真主党走私石油被制裁。在短短20天内，就有5艘原本聚集在委内瑞拉附近海域的影子船队的油轮落网。委内瑞拉成为美国诱捕这些影子船队的一个老鼠夹子。在过去几个月，川普政府针对委内瑞拉的一系列行动，包括传奇式的抓捕马杜罗，包括对影子船队的连续打击，这对俄罗斯和中共又意味着什么？对俄罗斯来说，这是双重打击。第一重，俄罗斯花费了20年心血培植了马杜罗，向委内瑞拉提供军事顾问、武器装备、政治支持。现在马杜罗在纽约的监狱，而委内瑞拉的过渡政府已经变相成为川普的工具，而其委内瑞拉的石油控制权也完全落入川普政府之手。而第二重是支撑俄罗斯经济命脉的影子船队也成了打击目标。数据显示，自从美国12月抓捕 Skipper 号以来，至少40艘受制裁的影子船队中的油轮改挂了俄罗斯国旗。他们天真的认为普京会给他们提供实质的保护，但是通过对白拉号的拦截，川普向全世界影子船队的老板们发出了一个明确清晰的信号：普京根本保护不了你们。国际航运分析师更是直接表示，美国的行动表明，改挂俄罗斯国旗并不能给这些影子油轮提供任何真正的保护。结果是什么呢？敢于参与这个影子船队的油轮数量会大量减少，随之而来的是俄罗斯、伊朗这些国家的原油运输成本会大幅提高，这对俄罗斯和伊朗已经面临崩溃边缘的财政将是一个巨大的打击。那么对中共来说，川普政府围绕委内瑞拉的这一系列行动也是拳拳打脸。首先，在过去这些年，中共向委内瑞拉前政府提供了600亿美元的贷款，条件就是以委内瑞拉未来的石油交付作为抵押。但是现在谁在委内瑞拉权力最大？我看应该是川普了吧。而中共那些巨额贷款的抵押品石油，现在也正式落入了川普政府的手里。债主没了，抵押的商品也没了，中共给委内瑞拉前政府的这600亿贷款基本上就可以算是打水漂了。那么其次，中国的一些炼油厂设计的就是为用来处理委内瑞拉出产的种植原油，这些原油硫含量高，重金属多，但价格便宜，正好适合中国这些炼油厂。现在委内瑞拉的原油更换主人，影子船队的数量被削弱，这意味着这条原本打折的供应链基本就被切断了。他们现在必须重返受美国控制的能源市场，用更高的价格购买原油。那么第三呢，长远来看，委内瑞拉未来出产的大量石油是归美国政府管的。那么近期来看，委内瑞拉现有的被影子油轮运送的石油也在美国的全球追捕的范围。国务卿卢比奥说得很清楚，截获油轮是美国拥有的最强杠杆。这个杠杆不光是在撬动委内瑞拉，也是在撬动中共的势力。川普政府最近向委内瑞拉临时政府传递了非常明确的信号，你们必须站在美国一边，结束和美国的对手，包括中共的一切关系。全球石油供给还只是川普走委内瑞拉这步棋影响的一个方面，川普这步棋还指向了中共一个更大的谋划，那就是挑战美元在世界金融的垄断地位。近期，川普在与石油公司高管会面时说了一句话，看似随意，却把他这个战略意图表达得淋漓尽致。川普说，中国可以从我们这里购买所有他们想要的石油。然后川普稍微停顿一下后补上了后半句，但他们必须通过美国公司用美元支付，按美国条款。3个条件直接痛击以中共为首的想利用金砖几国的合作
来去美元化的这个谋划。过去10年，以中共为首的金砖国家花了巨大的心血，希望构建一个去美元化的世界金融构架。核心路径就是俄罗斯向中国销售打折的原油，用人民币结算，不走美元体系；伊朗向中国出口石油，用欧元或人民币；委内瑞拉向中国供应重质原油，同样绕开美元。这些国家又用手中的人民币从中共那里大量购买社会生活必需品，同时影子船队是他们规避美国制裁的物流保障。在这个构架下，以非美元结算的贸易数额逐季增长，让人感觉多种货币并存的国际贸易体系正在形成。但是这个构架的最大物质基础就是存在一个庞大的美国无法控制的能源供应源，而委内瑞拉正是提供这个构架物质基础的一个关键基石。它拥有地球上最大的已探明的石油储量3000亿桶，比沙特阿拉伯还多。只要委内瑞拉在马杜罗手中，中国和俄罗斯就有一个可以长期绕开美国控制的能源供应源。川普近期针对委内瑞拉的一系列行动，直接摧毁了这个构架的委内瑞拉这块基石。委内瑞拉的新现实变成了未来中国购买的每一桶委内瑞拉的原油都是美国控制的。这样的交易都在强化美元在世界贸易中的地位，每一笔结算都在为美国注入资金，每一笔交易都是在加固中共花了10多年希望摧毁的美元贸易构架。一个敏锐的分析师用一句话总结川普所说的内涵策略：这不是石油政策，这是伪装成能源安全的货币战争。川普的委内瑞拉新政策还给世界带来了一个讽刺的剧情：俄罗斯的原油现在要和俄罗斯原盟友委内瑞拉的原油竞争，而后者还是由美国公司出售的。中国给委内瑞拉的500亿美元贷款，俄罗斯花血本培植的马杜罗政权体系，现在都成为给川普政府做的嫁衣了。面对这部黑色喜剧，只有普京和习近平笑不出来。川普给中共提供的不是贸易伙伴关系，而是投降条款：从我们这里购买，用美元支付，否则你将永远失去西半球种植原油的使用权。去美元化，中共10年心血构建的梦想，在加勒比海2026年第一周的暖风中就灰飞烟灭了。另外，川普击垮委内瑞拉的前政府，并接管委内瑞拉的行动，不仅重塑了世界能源供给格局，回归了美元主导的货币格局，还进一步激化了世界其他地区的地缘政治突变。一个地震的震中就位于伊朗，这里正发生着一场全世界都在屏息关注的大地震。另一个潜在的冲突点却被多数人忽视，那就是古巴。马杜罗政权的垮台对古巴的影响将是生死存亡级别的影响。用一位前美国国会议员的话说，古巴的问题已经是能否存活下去的问题了。现在古巴是在绝望和更绝望之间进行选择。让我们先来看看古巴目前正在经历什么。如果你此时置身于古巴首都哈瓦那的街头，你会看到老年人在垃圾堆里翻找食物残渣，用来充饥。66岁的弗洛雷斯说，他们家已经连续5天没有自来水了，这已经是这个城市的新常态了。有时候能连续10天都没有自来水，他不得不小心珍惜使用他屋顶上存储水箱中的水，用来饮用、做饭、洗澡等等。同时，首都哈瓦那几乎每天都停电。古巴的整个医疗系统已经崩溃，哈瓦那街头垃圾堆积如山，通过蚊子传播的传染病在城中肆虐。他说，最让他难过的是看到老人在垃圾中找吃的过程中感染病毒后，不得不去不堪重负的医院里等死。他的一个朋友在政府部门工作，最近的工作就是被派去收尸。那些独居的老人死在家中好几天都没人知道，尸体经常是腐烂发臭了才被人发现。古巴的人口数据让人触目惊心，在过去5年，
就有270万人逃离古巴，占古巴总人数的1/4，其中大多数是年轻人和有能力的人。估计古巴现有的人口只剩下800万了。大规模移民加上女性生育率下降，导致古巴生下来的活着的婴儿的数量，简称活生数，降到了127年前的水平，也就是1899年的水平。而那个时候，古巴刚刚经历了3年血腥的独立战争。现在的古巴共产党政府居然能够在和平时代把现代古巴的活生数降到了120多年前战争状态下的水平，这也算人类史上的一个奇迹了。旅游业曾经是古巴的主要支柱产业，但是现在酒店的入住率低于30%，而这少数的游客还大多来自不富裕的俄罗斯和中国。一座西班牙经营的耗资2亿美元的42层的新建的豪华酒店耸立在哈瓦那，但一位刚从古巴回来的美国分析师说，这家酒店几乎空无一人。目前古巴几乎唯一的收入就来自海外古巴人从海外给他们的汇款，另外还有委内瑞拉前政府给他们提供的石油。在这次美军逮捕马杜罗的行动中，一次就击毙了32名专门保护马杜罗的古巴特种部队成员。古巴为什么如此卖命保护马杜罗？就是因为马杜罗执政时，委内瑞拉政府平均每天向古巴提供3.5万桶石油。古巴这个国家要想维持其最基本的生存底线，每天至少需要10万桶原油，而他自己只能生产约4万桶硫和重金属含量极高的劣质原油，那些原油只能用来维持那些破旧不堪的发电厂。古巴没有钱在国际市场上购买石油，剩下的6万桶的窟窿，古巴基本完全靠其他国家的施舍。俄罗斯供应了约1万桶，墨西哥去年曾向古巴供应过2.2万桶，现在已经降到了7000桶。从这一点上看，委内瑞拉过去长期提供的这3.5万桶的援助，基本就是古巴的基本生存线。因此，有能源专家说，切断委内瑞拉的石油供给将摧毁古巴的经济。如果没有委内瑞拉的石油，古巴的能源基础设施将在30天内崩溃。目前，古巴只能把希望放在安哥拉、阿尔及利亚、巴西或哥伦比亚这些对他友好的国家来暂时帮助补上他委内瑞拉断供的这个缺口。但是这些国家也不富裕，谁会愿意免费送石油给一个经济随时都会崩溃的国家呢？因此，有专家说，如果美国政府允许委内瑞拉继续给古巴提供原油，我一点也不会惊讶。这能避免古巴崩溃，在加勒比海地区打开另一个潘多拉魔盒。但是，即使美国允许，没有了马杜罗的委内瑞拉新政府会有什么动力长期支援古巴这样的国家呢？古巴搞共产主义革命搞了67年，但是最终置他们死命的可能还不是美国，而是他们自己选择的所谓共产主义道路。委内瑞拉马杜罗政权的垮台，是在古巴这座摇摇欲坠的大厦下面又撬走了一块关键的基石，下面全世界剩下的就等待那个轰然倒下的巨响了。委内瑞拉马杜罗政府的倒台，不仅把古巴逼到了绝境，还在整个拉美地区引发了一连串的震撼效应。比如几天前还在集会上大喊要川普来抓他的哥伦比亚总统，最近也开始和川普政府进行正面沟通了。有些人分析，这和美军在这次抓捕马杜罗行动中展现出的令人难以置信的军事实力有很大的关系。最近网上广泛流传一段视频，是一个自称是忠于马杜罗的委内瑞拉安保人员和采访人用西班牙文进行了一段对话。这个保安人员在对话中描述了美军的这次军事行动的一些惊人细节。他说，行动当天，他们的雷达系统毫无预警的全面瘫痪，接着出现大量无人机，然后他们看见只有8架直升机降落下来，然后从这些直升机上只下来了大约20来个美国士兵，而这20来人的装备极其先进，他们的射速能达到每秒300发，然后
在进攻过程中，美军还释放了一种声波武器，让他感觉头颅要从内部炸裂似的。他身边所有的人都开始鼻子出血，有些人甚至倒地吐血。在极短的时间中，20名美国特种兵击溃了他们数百人，而美方却是0死亡。最后他说：“我警告任何认为他们可以对抗美国的人，他们根本不知道美国军事实力有多强。”虽然我无法证实这个视频中的说法的真实性，但是川普这次军事行动的传奇性成功，绝对对那些还和川普对抗的拉美国家的领导人产生了巨大的震慑。没有人想成为下一个委内瑞拉的马杜罗，整个拉美都在重新考虑和川普政府的关系。这不仅仅是外交态度的调整，这更是他们生存的本能。最后，川普用这种史无前例的方式控制并给委内瑞拉带来的这种变局，它深层的意义还来自于意识形态层面。委内瑞拉和古巴是拉美左派意识形态统治的2个样本，现在他们同时成为左派意识形态失败的活教材。委内瑞拉拥有地球上最大的石油储量，还有众多的其他自然资源，但在查韦斯和马杜罗的社会主义左派意识形态的统治下，委内瑞拉沦为世界最贫穷的国家之一，1/4的国民逃离，货币崩溃，基础设施瓦解，民众在垃圾里找食物。古巴的情况更糟糕，我们前面已经讲。这2个案例还证明了一个残酷的现实：资源不是关键，制度才是关键。蛊惑人心的激情不是答案，理智明确的规则才是答案。川普近期讲述他重建委内瑞拉的一系列措施，每一条都打在左派意识形态的脸上。川普说，第一，重建不会用美国政府的钱，而是靠私营企业投资，明确规则。这打破了过去美国左派搞的那条永恒人道主义援助的叙事。施舍不可能让一个国家富足，正确的方式是在那里建立市场、工作和生产力。第二是法律与实质安全保障。川普给投资委内瑞拉数个公司做出承诺，以后委内瑞拉不会再抢夺企业财富，不会干预企业运作，也不会有在法律之上的法官。那么第三呢，石油不是权力的小金库，而是受监管的现代化的盈利的经济引擎。第四，承认真正的民主合法性。第五，务实的渐进式的重建。川普讲的是过程、转型、秩序、渐进式的重建，没有讲幻想，也没有什么民粹主义的论调。一个委内瑞拉的专家激动地说，这是25年来第一次有人把委内瑞拉当国家，而不是战利品或施舍对象。川普的讲话不是针对委内瑞拉的权贵，而是在针对市场和投资者。左派社会主义治国方案让委内瑞拉从富足到赤贫，现在川普决定用委内瑞拉同样的资源禀赋，但是靠市场经济来推动委内瑞拉的起死回生。川普是在用这样的形式，一方面造福委内瑞拉人民，另一方面也是在对左派意识形态实施教科书级的打击，是对所谓的中共模式的无声挑战。总之，委内瑞拉这个原本处于世界边缘的小国，在川普军事加政策行动下，却具有了对世界格局一两拨千斤的作用。委内瑞拉行动的战略价值在短短1个星期内就形成了多维度的叠加，从能源、地缘政治到国际货币体系，再到震慑与撼动整个拉美地区，最后是对世界左派意识形态的出击。在当今高度耦合的全球体系中，战略价值不在于其自身体量，而更在于它在网络节点的位置。委内瑞拉正是处在这样一个关键节点上，它在能源网络、金融网络、地缘政治网络、意识形态网络都处于一个关键点，扭动这一个节点，就在同时撼动世界这4大网络。委内瑞拉的风云突变启动了2026年，目前伊朗的局势也进入了瞬息万变的时刻。2026年注定将是一个巨变之年，让我们携手共同走过这精彩的2026。
好，今天杰森视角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希望大家能够订阅和推荐杰森视角以及杰森新闻快递这2个频道。